哦，那我们这个刚才也预告过了，就是我还想说说森林狼进攻这边，他们这个进攻是这样，我这场其实他们失误还是挺多的，然后他们平时常规赛的时候大样本就是一个失误很多的队，因为空间不好嘛，然后很多强行传就失误了。但是这场其实有很多是那种非受迫性失误嘛，就是包括如果看球了，可能都记得挺清楚的，就是有什么后场发球就被断了，然后还有几个是那种强调唐斯，对吧？其实可以更聪明一点，都是可以避免的。还有就是说，他们进攻选择其实也，就是他们有这个聪明的时段，也有不聪明的时段。那我们对比看一下就清楚了，他们是哪些地方可以做得更好。那我们就从第一个回合开始看。这个回合是唐斯直接打约基奇，这个并不是好的进攻选择，对吧？你这个初始对位都没有改，然后你直接一个其实算是个长打分，错位吧。那个约基奇其实初始对位是戈贝尔。对，但是你这个无论如何，唐斯打约基奇算不上一个什么对位优势，嗯，对，你可以去这个，比如说唐斯去给康利做个掩护，去外拆嘛，也对，好一点。就无论如何不是一个好的进攻选择。这种情景，他们就是直接对位单打这个情景，他们出现过好多次。第二嗯，个回合一样嘛，戈登对位唐斯，这个也是初始对位，对吧？然后他这边这是初传来传去始对位，对。没有用，你看他打戈登打得动吗？那传给甩锅给戈贝尔，那就更扯了，对吧？那最后这个回合就是这么一个结果，就是看着热闹，其实没有用嘛。这个打的是不对的。嗯那第三个回合，第三个回合他们这个其实这是第三节嘛，大家可以看一下时间。第三节的话，他们其实前边打了一些和这个相似的配合，但是这个回合不太一样。那具体有什么不一样，我们后面可以详细说。但是这回合的宗旨就是，大家可以看现在是戈登在防唐斯吧，但还是这个道理，你这个相当于是没有错位，是对位单打。那最后是什么结果呢？这个球其实几乎过掉了，但是就还是被防下来了嘛。那么唐斯不配打主攻吗？我觉得可以有更好的选择，是吧？不是说这样打绝对不行，包括他那个华子就是也有很多那种直接对位单打嘛，嗯，有的进了，但是他们这场其实中距离手感挺炸的，呃，就你可以说是执行的好，发挥的好，或者运气好，其实这个都是同义词了，呃，但反正这种打法肯定不是最舒服的。那什么是最舒服的？我觉得咱们往下看。那第一种打法就是说，他们可以去找约基奇去做掩护嘛，就是约基奇防谁，谁去做掩护。那这个回合是华子和戈贝尔掩护。那这个掘金的防守方式我们也都很熟悉了嘛，就是约基奇会去夹击，然后底线这边的这是谁啊？看不清楚，反正这个人是1防2的嘛，底线那个是1防2的嘛，谁？那个是雷吉。雷奇是吧？那反嗯，正他那现在就是华子处理球嘛，那最后这个球是空位3分是吧？你说这个沃克投空位三分跟华子单挑投一个哪个好？嗯，我觉得看对位吧，是吧？那人家不会把对位交给你的，对吧？或者说这个球你直接就戈贝尔这儿也是一个对位优势了嘛，实际上你投这个你不管是投3分，就投3分首先还能进，然后还能争个板儿是吧？或者你那传顺下这个也有机会，你单挑我觉得这个不也有板吗？单挑你要有一些前置措施才有板儿，对吧？嗯，这边我的意思是这样，就是你说的没有错啊，嗯，但这边我想说的是，其实森一郎他可能，我觉得进攻就是改善空间可能没有那么大，因为这些回合他更多是在理论上。这边我报一个数据啊，这场约基奇好像有3个抢断，嗯，什么意思呢？那这3个抢断肯定不是你莫名其妙的，当然也有啊。这我的意思是，3个抢断你肯定是你在打一些配合的时候，就是你刚刚说在针对约基奇的时候，嗯，你被约基奇他夹击一下就给他断掉了。哦，那肯定是有这种情况的，对，那我的意思是你打的更多，可能抢断会更多。就是但本质来讲，森林狼它不是一个完美的球队，对吧？
嗯，那肯定是他进攻肯定是，对他今年常规赛进攻效率是115，这一场也是115，嗯其实会比较接近。当然你说的今天有那个就是中远距离超强的因素，嗯，那么其实我觉得也要看到，其实你有没有想过，掘金常规赛防守也不差，是那这所前1/3呢，以可能也正常，我觉得。嗯然后这个回合就是他有一个尴尬的点，就是首先一个就是他第一主攻手华子不是一个很会传控的球员，是，那所以你让他多去找约基奇，理论上是最好，或者说不只找约基奇，你找错位也好，你找错位人家会夹击，嗯那可能他处理不好，可能最差的情况就是你直接就被约基奇掏掉了，对吧？嗯那更第二差的情况是你可能打了半天没打，等于嗯，你可能打了半天耗了10秒钟，最后发现要么队友接钩，要么回来还是单挑。那何不先打一打呢？你打先打一打，身上能打不了，那这个可最后还是单挑。能是啊，那也是，那你嗯要这么说也行，但可能刚刚说你可能就失误了，那或者是嗯这个球传出去，那可能就回不来了球，可能人家一紧逼，然后他们那个进攻端的那个战啊，斗素养不够，这这他可能接种这不到球了。种是有的，对，对对对对，这种是有的。那可能不如你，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5-5开。那这个嗯队其实最会传球的是谁？是康利。嗯那这个就有点尴尬，就是我最近不是也在写一些东西嘛，然后你嗯也吐槽说这个传控核心这个词出现的太频繁了，但有的时候可能确实是需要的。你们看那个这一场开局，我刚刚看了一些视频，不是第一节其实森林狼把掘金给吊打了吗？嗯，那为什么后面比分是接近的呢？是因为后面那个就狂第一失误嘛。节康利在场的时候，对他在场赢了14分，然后康利下去之后，第一节后面输了整整16分，就沃克把那个康利踢下去之后，但是他们一些狂失误，真的，我觉得是那种，比如说亚历山大沃克掉唐斯球，就嗯，类似于这种失误，对吧？那可能康利来他就掉的更好，对吧？对啊，就是我觉得是你要保证康利和华子至少一个在场嘛。我但其我是这么，实那一段华子是在场的，我的意思是，他肯定没有负16那么夸张差距，嗯他有一些其他的因素，比如里德那段时间打得很差，然嗯后里德是下半场就是找回状态，那上半场很差，跟他也有关系。嗯但是就是说，这个队他有的时候是需要这个，就康利还是很独特的在这个队。嗯，是是是，然后他第3节为此还启用了蒙特莫里斯，我觉嗯得跟这个是有关系的，嗯，效果其实还可以。是，他也是一个挺就是稳的控卫嘛。嗯对，就是因为华子他说白了他没有办法当那个持球大核，他没有办法没有办法把他当约基奇来啊，不是当那个东契奇来用，那肯定有差距。对吧？那就是我们说白了，我们数数字嘛。那你当不了东契奇用的是什么意思？就是你在场，你回合占有率可能可以拉的比较满30多，但是你那个嗯助攻率可能上不去，你助攻嗯率被人针对了之后可能只有20多，嗯对吧？那20多那说白还有很多回合还是要队友来处理的。那嗯，这些回合谁来处理？那可能就是沃克处理跟康利处理的区别。是，那所以这边就是康利很有独特性，反而唐斯没有那么有独特性，这就没有因为唐扯到唐斯身上了。因为我的意思是，他首发里这个独特性还是有一个先后之分的，啊就是应该就是戈贝尔，哦，就防守在首端就戈贝尔，发阵容对吧？嗯哎，对对对，然后进攻端其实就是华子当然是最重要的，然后第三我觉得可能是康利不是唐斯，因为唐斯有替代品不过唐斯在带替补的时候作用还是挺大的。啊，对，就是唐斯的作用是在，或者说是作为一个这个多一个轮换嘛，多一个主攻嗯手嘛，对吧？嗯，但如果是跟首发一起打的话，他的独特性反而没有这两个重要，我觉得因为里德顶上空间能力也是够用的。就是空间对类型也会比较接近啊。是，对，那说回这个回合，我说完最后你接着讲，就是你嗯们看那个安德森其实很拖，是是，那他打的也很少啊，就是还是挺奢侈的。就这个球员有缺陷，但森林狼也不太需要他。其实他可以顶约基奇。嗯是，你继续吧。嗯，那反正这个回合，总而言之，他是个空位3分，这我们不能啊，说他不好，是吧？啊，那我们接着看下个回合吧。啊，这也是个挡拆回合，也是这个是这个这个是个联防，首先有点其实啊，是联防，对对对。你说你先说。我没有看出是联防，因为也没有前因后果。然后这个我本来是觉得他这个打完之后，唐斯去打华生不是白打了嘛？但另一方面，华子可以找到雷吉嘛，也一样。嗯，但反正总而那应言之，该是联防。这个回合挡完了，其实相当于没挡嘛，最后就是一个单挑的中距离。还是你找到雷吉了嘛？就怎么说呢？啊，也是，就是说，反正总是有一个错位的优势，是吧？嗯，嗯，你这怼飞了都，还行还行。还行还行，就是嗯，我是觉得你稍微通过一些简单的挡拆，你也可以给主攻手创造一个更好的
单打环境嘛，对吧？嗯，就说虽比如然你还是个单打，但是你比直接，比如说唐斯怼戈登那种行为强多了哦嘛，哦，是是是，是吧？我主要是想说明这个意思。哦是，那下一个球，下一个球你看嘛，其实就是约奇在防戈贝尔嘛，然后嗯，这一段是联防，没错，很明显。就挡嘛，对吧？就反正就是打约基不出来嘛，不管你是联防还是盯人，我就打约基不出来嘛，哦，嗯，是吧？那这种持球投，我觉得是比你那种直接怼着打，比那个唐斯直接怼戈登那种行为嗯，要强的对，啊。当然这个是华子打，不是唐斯打。然后再接着往下看吧，还是挡拆回合嘛，就挂不住就反复挂，对吧？然后最后这个就是约基上了夹击哦，就了，跟打2K 一样，我懂了。对啊，挂不住就反复挂，那最后约基站位一偏，那个戈贝尔顺下，这个通道机会就出来了。这个是掘金的惯常那一套嘛，对吧？那最后对，底线就是一个1防2，一定会发生的，对吧？弱侧的少防多是一定会发生的，就跟刚才咱们看的第一个球那个华子和戈贝尔挡拆是一样的。那上一次是华子直接发给底线了，这个球是戈贝尔，戈贝尔拿球一看穆雷在协防，然后停了一下。那现在显然上边这个波普是在1防2的，对吧？这球戈贝尔处理的还挺不错的，我看对直播的时候印象还挺深刻。对对对对对。那最后他传给了那个更好的射手，这个其实也是那唐斯在首发里也是有作用的嘛，这个就是吧？嗯，毕竟射术，因为这个回合是穆雷去丢掉沃克去协防，然后波普就要在嗯初始对位唐斯跟那个沃克之间去嗯，去管。对这个球的原理就是说，约基奇只要上去夹击，就是你挡拆挂住人，约基奇上去夹击，弱侧就一定是少防多。嗯，那你就利用这个机会嘛。当然，森林狼处理球不好，这对个失误可能会多一点，是吧？对，但是我觉得终归这种多打少的机会还是会比那个对位单挑好得多。那我们可以看看下半场，下半场因为一开始他是唐斯主打了几个，就是打得很好。刚才都是华子主打，那这个嗯，唐斯主打，我们看看下半场他打的和刚才我们截的那几个对位单打的球有什么区别？那这个球是一开始是康利嘛，康利持球啊，首先这边我插一句，你说这个掘金换防是不是太随意了？嗯，好，最后这个就是个平平无奇的3分是吧？但是不是不是的，是吧？平平无奇的3分，但是大家注意这是在谁的面前投的？那现在防他的是穆雷嘛，嗯，是吧？你想说的是这个对吧？他对，不就是平平无奇的你这个换地方就是防太容易，太机械了。对，但是就是这个困难之处在于什么呢？他就通过一系列的掩护，对吧？他在前面都是假的，前面都是假的，是吧？现在就是戈贝尔和唐斯一起过来，对吧？那你嗯，穆雷不知道你到底要用哪个掩护，那他对掩护的成功率就高一些。那最后就是他本来以为，你看他本来以为康利要走戈贝尔那边，然后他已经站位往这边偏了。那康恩一看你要往这边偏，我就往这边走。那走完了这下就来不及了，戈登就对，直接交换防了。那这个时候就嗯，机会出来了，然后戈贝尔一看我也对吧，我就直接顺下就行了。其实就直接顺下也是一样的。那最对，后就造成那这边了这么一个错位。对，那我也补充一下，我刚刚一直在说康利的那个传球在这个队很有价值，嗯但是就是其实这个我不觉得不用讲，就是更这个东西是要建立在他这个是有这个三分威胁的基础上。嗯，对，蒙特莫里斯其实也是对吧？就是哎，你，但是你和嗯，隆多区别不就在这儿？对他这场后面其实回应了好多那种持球投三分，还有嗯，空位，是，这也是康利现阶段进攻端跟洛瑞的一个最大的一个差距，就洛瑞不嗯，如他的地方，是他那个三分还是要比洛瑞高产的。是，那所洛以那这种回瑞老了，合为什么这个戈登穆雷会去换防？嗯，因为你不敢绕康利，是，你不敢说就是我就给康利就投一个空位了，那他是会能进的。这场球就回应过，而且康哎，利对很聪明的，他到有那个突破的机会，他也会就是打得很有侵略性，对对对。直接突到篮下去。插一是，句，那个你那个截图区域是不是有点问题？哦，没事，我后面再截就好了。哦，嗯行，好，嗯，继续。好，下一个球，哎，这个球跟上一个球几乎一模一样，对不对？嗯，几乎一模一样。那这个球发生了什么？我看一下。但这次康利就选择走另外一边了。这个球最后是失误了，这个最后失误了，而且被投了哎，个对，3分。但是这个球虽然失误了，我觉得这种失误要比那个什么传唐斯被断的那种球更有价值，
因为你这个球，你看这个失误是可以承受的。这个球一旦传过去，你注意，这又是一个弱侧多打少了。原理上就是说你约基去夹击了，那弱侧这两个人，对吧？戈贝尔往篮下一走，底线一定会协防。波特就是你在那个华子和这个杰登里面选一个防吧，是吧？当然戈贝尔处理球可能没那么强，但是我觉得这个情景，那至少刚才唐斯那个球他是传对了。你只要不失误，大不了回来重新打嘛。那这边我这个畅想一下，如果康利年轻5岁，那森林狼不是已经冠军了？好吧，那确实啊，那个时候他是什么级别？全明星级别的球员。继续吧。好，那这个球其实就也是一个通过掩护创造机会的一个球嘛，跟刚才那个站位是一样的，对吧？走位是不一样的。那好，这个其实又是一个又来一次类似的配合，又来一次。那这个球你看啊，平平无奇的突破，但是区别在哪？区别就是之前突的是戈登，现在突的是穆雷了。那怎么造成的？就跟刚才道理一样嘛，就是通过一系列的掩护，对吧？哇，那这个哇，你没带着看，我都没注意到。那这一段确实啊，这个针对性上来了。对，这个唐斯的单打就比刚才那截的那几个球舒服多了吧？对吧？比那个想一下上半场那个投约奇的那个是吧？干戈登的那个那不一样的这种球。对，这个有点像那个，其实上半场那个第一节末的时候，当时雷吉进了好几个球。我很多朋友他的印象，他看直播下来的印象就是这个穆雷，第一节打不动，然后第一节末雷吉上来，争气，但其实他不容易发现，其实是因为那个戈贝尔不在了，你懂我意思吗？是。那么这边也是一样的，很多朋友他会看直播的印象就是说，哎呀，唐斯上半场不行，下半场更努力了，更想赢了，坚决了更坚决了打成了好几个。其实是人家森林狼画了战术，让他去打穆雷了，这个是找到错位了。对啊，这是森林狼正确的选择，对不对？聪明的选择，他们会的，对吧？那你这个叫篮球是有逻辑的，对吧？对啊，你会这个东西，你干嘛非得要搞那个对位单打呢？那再看一个球嘛，这个球方向换了，但道理是一样的。这个球大家看球的时候觉得平平无奇，对不对？这交球了，然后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但是注意这个时候对位又变了。对位又变了，对，直接撵。那这个对位什么时候变的？你就多看几遍。还是一模一样的套路，只是对位人跟那个位置放了，就是第一下就换了嘛，第一下就换了，对吧？然后这个康利很冷静，平平无奇的传球，对吧？但是就是正确的打球方式。唐斯更坚决了，我看出来。对，那这个时候很多时候就是可能很多朋友就会觉得唐斯坚决，唐斯硬，对吧？那其实不是的呀，那你打戈登当然硬不起来了，你打那个波普当然就硬了，是吧？对手变软了，你就变硬了嘛，是吧？对，但人家真正硬的可以对着戈登各种干，好吧？比如爱德华兹，对不对？行吧，反正那我基本上就说到这儿。我的意思就是说，那这边我稍微问一下，那后面呢？后面什么？后面还要打这个套路吗？没注意看。后面好像华子打多一点吧？是吧？就这段唐斯打多一点。那反正结果来说，这场打得好嘛？那你后面如果不顺的时候，也可以把它掏出来，对吧？对啊，就唐斯干绝境错位，这不是干的也挺爽的吗？是反正我的意思就是说，他们可以有很多回合，就是上半场狂失误的那些回合，都有更好的选择的。就唐斯不必直接要位，对吧？你这华子不在的时候，这个三人配合跟华子不是没关系吗？对吧？那你上半场那个时段能不能这么打？完全可以啊，对吧？这强侧三个人跟华子有啥关系？那掘金不是凉透了，4-0，好吧？那反正这场最后的形态就是说，森林狼进攻也牛逼，然后防守还把掘金防住了。不是，是防守一如既往的牛逼，然后进攻都没有足够尽力，防守也没有足够尽力，然后就打了一个这个压，就是那种他们的防守还可以做得更有针对性，就跟刚才你说的那个唐斯跟着不是那个戈贝尔跟着约基走。那进攻这边呢，就是说他们可以打的，就像这种聪明球多一点，然后少失误，少有那种
无谓的非受迫性的失误，对吧？像刚才那个康利基地传的那种失误，我觉得没问题啊，就是你可以冒这个风险，但是这种、那种什么后场发球失误就那不要再搞了。你说这个蒙特莫里斯时间是不是得加一下？无所谓了，我觉得康利或者说，在就行了。大家要注意啊，这蒙特莫里斯在这个队是第几替补？第9替补。最后末位的那个最后一个。那如果你放这个掘金，那是不是第1替补？是啊，那等于就是说，你首先森一郎现在是，他第1轮到现在他都是以防守，或者说整个赛季都是以防守为主嘛。就算他最后真的感觉，哎呀，这个进攻有点绷不住，他也可以就是让蒙特莫里斯完全吃掉那个康利替补的时间，也可以提升一下那个替补进攻，对吧？那还有很多人他那个，黑那个里德啊，说什么季后赛露馅了啊，这不真的是，兄弟们，5场球4场半，这不4场战不要急着露馅，好吧？这样本太小了。对吧？人家下半场就打挺好的，这个不意外。我的意思是，那很多人就觉得什么，哎呀露馅了，后面又觉得打脸了，没有啊，你这从头到尾就不应该觉得他露馅了，对吧？4场球，而且还是4-0的局，这有什么露馅的？相信大样本，不要有什么这种2-3场球就否定一个球员，包括好多，其实有好多第1轮超长或者失常的人，对吧？那什么吉迪、克莱伯不都厉害的很吗？现在，这个不用过度解读，我觉得是不要以这几场为，而且不是每个曼恩都是克雷伯，对吧？对，这句话说得好。行吧，那我觉得这场就到这儿吧。嗯。